今天文帅出台，中华民国建国110年，农历2月21日，六时大吉日，闽东潮州四村上山国号庙，上山国王，吉祥开基295年，建庙227年，开江上文主上山国王，圣诞千秋，吉安地方，廖敬之孙大帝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。宋时不在八节有庆，兵部完毕，敬请江营圣驾。我要官兵部完毕，辛苦啊！好，感谢，谢谢。Thank you.
你真聪明啊！真好啊！真好啊！Thank you.
Thank you.